哎，大家好，今天呢，Qmo 抽奖的时候就有介绍到，那当然呢，今天他们也来到现场呢，替我们这边活动的玩家来服务。那当然啦，他们带来了他们最主要的产品呢，也就是我们的14公斤的瓦斯无吸油的。大家看到 Qmo 的镜头，那 Qmo 的自己也买了一箱啊，我是真的觉得蛮好用的啊。基本上来说，可以补足你如果天气有点冷的话，你12公斤或许推不太动。那其实呢，那其实大家可以使用14公斤，那可以将你的初速拉到你一个武器平常使用的范围内，你会觉得弹道比较没有差别。那当然我们可以看到他昨天在抽奖的时候就有这种所谓的12公斤小瓶装150ml。其实这个呢蛮方便，就是说今天有些人下场的时候，希望要补充的时候呢，你带这个就真的太不方便。那这个呢，不管放在口袋哪里都好。不过当然了，今天他们有很可爱的臂章，恐龙的臂章。说实在的，如果大家呢有机会呢，真的可以去看我之前在迷彩日跟大家报的恐龙的瓦斯那一个影片，我那一段也学了很多啊。恐龙跟避难注是一样的哦。好了，那一样今天很谢谢那个恐龙瓦斯他们来到这边现场来替玩家补充一下能源跟弹药，好不好？好，谢谢。现在要进行一个作战，叫做饭前大作战，好不好？吃饭前呢，绝对没有。现在要怼完一波才有放饭啊！妈都不怼了，没饭吃啊！你等下你就吃人家剩的，我跟你说，这倒不捡的，我很想上了，好不好？好啦，战士呢总是需要休息，真的辛苦了工作人员，真的。那我们接下来呢，往这边走大家可以看到经过早上呢辛苦了之后呢，战士啊，除了打出 BB 弹之外呢，要补饭进去肚子里，才有力道可以打下我的场次，好不好？真的。假爸喂，假爸，你看，生存游戏玩家就是要吃得快啊，有没有？你们这些吃得慢的有没有？看齐一下，真的，开玩笑，真的，吃完饭呢，大家休息一下呢，能够继续努力这样子，真的啊，在这边顺便借这个机会跟各位讲，说实在的，生存游戏一定就是一个比较有风险，但是你看帅哥那么开心。那大家真的好玩就好，那当然要把自己眼睛保护好。那当然这种东西呢，这是难免不了的。我希望大家不要说今天看到的说哇这样子，这皮肉伤啊，是吧？好，那我们继续再去突击他把别人吃饭的画面。辛苦了，辛苦了。吃完了饭呢，下午才能够继续呀，加油！真的辛苦辛苦，加油加油加油！还要吃完饭才有精神继续。这一次啊，也有其他休息的区域，大家辛苦了，真的。打完之后呢，大家要休息，顺便让我收集一下敌情。有没有看到我蓝的？有没有看到这个是红的？我看到有没有？我看到有没有？收集一下，看他们吃什么。哇，好恐怖哦！接下来呢，就是休息的时间，大家吃饭补充能源啊！加油，真的辛苦了，辛苦辛苦辛苦！我记得你打我的，对不对？没有啦，开玩笑的，开玩笑的，辛苦辛苦辛苦啊，辛苦辛苦！大家来这边补充一下能源，哇，不一样的角度哎！真的是哦！来，当你发现，这是远从香港过来的我们的香港朋友。早上呢，虽然大家浴血奋战啦，下午他妈的就要变回去了，对不对？好，谢谢谢谢谢谢。
哎。哇！哦。哦，撚鳩啊條友！落！左边啊，左边啊！相信看到 Q 这一段呢，就知道了前面之前呢精彩的片段已经让大家就着很棒的 BGM，Q 也是花了一些心力剪的，好不好？那 Q 呢，针对这一次呢，澎湖的白沙救援呢，来做一个总结。说实在的啊 ，Q 这一次呢，去到现场呢，是觉得也是一样很开心，能够再次到澎湖能够进行生存游戏。而且呢，能够看到很多来自台湾各地的玩家，以及香港的玩家哦。那当然还有赖尚刚也有来，还有另外一位那个也是日本的知名的女星吧 ，Q 比较不认识，不好意思，也有来，也是相当的热闹啦。那但是呢，就这一次，当然 Q 不会说今天这个游戏就是100%好，当然我们今天一定要做一个客观的分析。那在这一次来说呢，我觉得在整个游戏的面上呢是有它独特性的，例如他们有他们的装甲车，然后上面有搭载他们Q 在影片有说到，他们搭载他们特殊的 M2 重机枪那他们也有做所谓的爆破的动作，也是非常的震撼，而且非常的有临场感。Q 真的是觉得不错，很有趣，我被吓到好几次啊！可是真的那种一爆炸完，整个烟飘起来，我们在顶楼那种感觉真的是很不错。不过呢，可能是因为主办说一些外来的因素呢，所以他没有办法说是在那时候原本主定的那一个场地活动，而后来改到另外一个场地。这个当然。有时候会有些因素，这个是也没有办法的。那主办呢就赶快换到一个地方，那只不过在这个地方来说呢，可能是场地上的关系啊，或者是规则上呢，在沟通上面的一些部分呢，所以就变成就是说后来可能活动上呢有一些异音出来。那当然啦，最后呢大家还是很开心的，毕竟大家把开心的放在心里面。那有一些争论什么的，毕竟大家都是喜欢玩生存游戏的玩家，
那当然啦，也是希望说，经过了这一次之后，下次会不会有下次更好？就是希望，大家再拭目以待。那 Q 莫这一次呢，回到台湾呢，也是腰酸背痛啊。不过不管怎么样，也是一定要工作，也是一定要赶快把影片都剪出来。那希望呢，大家如果有一些 Q 莫的片段。Q 莫的片段啊，就是说，因为 Q 莫后来没有录到自己一些片段，那也请你，不管是照片或者是影片，也请你丢给我，真的非常谢谢你。Q 莫自己也想要收起来，当做自己的一个纪念。好了，那 Q 莫这次就说到这里，那也很谢谢我们当时一起奋战的伙伴们。以及敌军也谢谢你们，大家有敌方我们才能够活动嘛，对不对？也很谢谢我们的香港朋友，你那么大老远的跑来跟我们参加这个活动，真的有你们这个游戏更有趣。那一样，希望大家有缘未来在其他的活动场上能够跟 Q 莫相见。